柳州那个阿妹呀，像花朵嘞，我们那个彩礼呀，像花朵嘞。一走那个阿哥呀，有一块嘞，你叫那个大姐呀，给mấy個嘞。交代那个兄弟呀，话一句嘞，阿妹那个跟我呀最熟悉嘞。介绍那个你们呀成双对嘞，保你那个有在呀可都是嘞。还没好。柳州那个阿妹呀，大方多嘞，彩礼那个才要啊2、3個嘞。买件那个大袖啊，要1萬嘞。马线那个茶菜呀，俺钱多嘞。找那个阿哥呀，你要几嘞？我跟那个美人呀不熟悉嘞。又要那个我们的成双对嘞，一碗那个红包呀，你要去嘞。早买那个菜肴呀，1萬塊嘞，你買那個幾個呀，划得來嘞。不是那个你问呀，观众看嘞，一个那个老妹呀，晒得快嘞。没讲那个这样啊，也是好嘞。1萬那個彩禮呀，不算多嘞。没人那个不熟啊，也是好嘞。不得那个他们呀，挂讲究嘞。一碗那个刀手呀，才见色嘞。这个那个美人呀，最贪钱嘞。你找那个阿哥呀，要7歲嘞，我們那個男人呀，自己練嘞。交代那個醫生呀，沒叫我嘞，我們那個商量呀，好唔好嘞？没人那个给我呀1萬塊嘞，講你那個偏手啊可不妥嘞。没人那个这樣啊也是對嘞，江邊那個種樹呀不用費嘞。不用那个美人呀，也是好嘞。不用那个美人呐，却是费嘞。还有那个就要呀1萬塊嘞，我們那個美人呀講不來嘞。我們那個自己呀談戀愛嘞，唱我那個男人呀。
呀八怪了嘞，另外那个肯定那要加票嘞。你们来做好，你们给我养不大。有时那个我们啊来做好嘞，你们那个今天啊养不老嘞。曾经那个阿妹呀这样讲嘞，我们那个心中啊喜洋洋嘞。神的那个美人啊，不赶快嘞！我给那个阿妹呀买嫁妆嘞。祝高那个大水呀浪飞飞嘞，我们那个唱歌呀不用美嘞。多把那个美人呀多把岁嘞，咱们那个背后呀全是背嘞。一找那个阿哥呀笑起眼泪，不是那个屁股呀该几等嘞。跟那不正经。你们那个几个呀，叫奇怪嘞，难怪那个跟老啊不成亲嘞。人家那个我们呀才打飞嘞，你们那个我钱呐在找美嘞。我们那个自己呀谈恋爱嘞，上我那个山口呀天上飞嘞。